这个世界没有家财万贯都不配修仙，可我创建的宗门不仅能免费学习无上仙法，甚至还给弟子们发生活费。然而他们还以为我召集他们过来是让他们交学费，明明要交钱了，他们却一个个还无比开心，因为在别的宗门提前不知道要付出多少银子才能学习仙法，可在天道宗先学仙法再交银子，甚至天道宗的仙法还完全碾压其他宗门的人应该都来差不多了吧？拜见宗主。今天召集大家来，是因为有一件重要的事情宣布。天道宗创立已经快1个月了，由最开始的空无一人，到如今有了107位弟子，你们的努力我都看在眼中，我很欣慰。但是如今天道宗现在还处在起步阶段，所以你们还需要多加努力，提升自己的实力，提升宗门的实力。谨遵师尊教诲。想必你们都已经清楚我叫你们来的目的了吧？银子。果然到了发月薪的时候，人人都喜笑颜开。那我也不废话了，现在开始发放。宗主，这是我的30两银子。宗主，还有我的30两，还有我们的宗主。不是哥们，这画风不对吧？怎么成他们给我银子了？不应该是我给他们发月俸吗？诸位弟子，你们这是何意？师尊，你之前招收弟子时招牌上就写了每月基础银子30两，这是我们这个月的俸银。这每月基础的银子是你们给我的吗？这不对吧？他们没有资源，怎么安心修炼啊？不能安心修炼，怎么提升宗门实力啊？回师尊，各大宗门每月的基础银子都是弟子交给宗门的，即使是杂役弟子也需要交。大部分都是入宗就要一大笔银子，好处费啊、介绍费什么的，还要当半年杂役，考核随便一个理由就打发回家了，晦气。说起外面那些宗门就来气，我之前在黄沙宗当了半年杂役，考核那天，那黄长老说我左脚先入门不尊师重道，直接让我回家了。还是天道宗好啊，入宗免费，考核公开公平公正，连最珍贵的仙法都免费。没错，宗主，这30两银子是我们心甘情愿交的，宗门要是实在缺，加一点也无妨。难怪那些大宗门富的流油，原来都是靠着这种手段赚来的。诸位都把你们的银子收起来。什么意思？是说我们做的不够好，要把我们逐出宗门了吗？是银子不够吗？那我们再筹一点，我不想离开啊。就连诸葛峰、萧灵溪等人一时都有些愣神。我的意思是，那每月的基础银子是我们宗门给众弟子发的，今天召集你们来是发银子，不是收银子，理解了吗？此话一出，全场寂静。宗门给弟子发银子，在这个世界简直是闻所未闻。现在开始发放银子，先发每人基础30两银子。弟子们把银子揣进兜后，纷纷喜极而泣，不敢想世界上还有这种宗门。每个人的身上都仿佛出现了一股无形之气，汇聚在了天道宗的大殿中。这就是人心聚，气运成。接下来该发额外奖励了，凡是炼气成功者，皆额外奖励100两银子。此外，修为每提升几重，每月的基础银子便增加几倍。修为越高者，银子数量越多。多谢师尊赏赐。这一刻，每个人都想着奋力修炼，想要更进一步，获得更多的奖励。凌霄宗即使是正式弟子，如果没有后台，也过得无比艰难，根本没有时间修炼。可天道宗完全不一样，每天任务就是修炼，这样的宗门才可以大兴啊！如果你们表现好了，每年还有年终奖，且年终奖的数额至少为3个月的额外奖励。宗主威武，宗主威武。不过有奖必有罚，每个月每人都需要重新登1次天梯，若位置不进反退，那一切奖励全部取消。若低于60层，废除修为，逐出宗门。弟子明白。好，散了吧。天道宗发银子的消息，看来用不了多久就会席卷整个帝国。未来天道宗的规模将会扩大到一个恐怖的程度。你知道天道宗吗？听说那天道宗入门全免费，每个月还发几10两银子呢。